你嘛会变惊。皮皮伊当初得着神经病，拢是我拼性命伫医治伊的。我搁送伊去疗养院接受治疗。喂啊！伊家己倒出去好家咯，无死，等个变到较严重啊！你莫推乱，伊拢是要讲的。柯展宇，你敢要看过神经病会晓作死哦？我相信在场每一个有洗目睭的人拢看会出来，皮皮真正常啊。颠倒是你，我看你根本就是小贪甲变态。弟弟啊，你所做的罪业吼，甲所有的罪状，就算人别人无讲，无人甲你揭穿吼，我想你应该也是亲像迄个青梅咧食营养汤，心内有数。妈，你莫伫遐占住一个老饭店共款，伫遐斗闹咧好无？你敢知影？你即摆安尼黑白讲话，会甲我害死！你去我后脚，敢要搁叫我无够？我这摆才讲啥？你想唔着抽你后脚？柯展宇，是你家己你做唔对的代志，你敢知爸甲妈为着你流偌济目屎？你若讲安尼记袂不顾，你有啥资格做咱瓜家子孙啊？瓜家子孙啥物了不起啊？莫做就莫做啊，安尼上好啦。我早顶是要拖你，你这个无名经验，干那遐拍人的亲人啊！这夭寿啊，无天无地无血无目屎，你讲这什么话啊？你早就想要摆脱阮这亲人，做寡家的子孙无光彩哟。哦，你这个吼无爸无母啦，石头坑逼出来的囡仔，你敢安尼讲，我把他当作无生你这后生。来妈。歹势，我甲你讲啊，可能睇到皮皮迄较无大拍你白听，我喊嘛，我这做大妖，我甲你教你，会去无？你这个我你，人伊头拄仔就讲伊吼，毋是咱瓜家的子孙啊，你哪就甲拍？无采你的气啦，皮皮，对你真失礼。柯展宇做遐尔啊侪歹代志，我即马吼，真正是足对不起你。今仔日这个场面，你若要讨公道，应该的，恶人都爱受恶报。对即马开始，我徛踮在遮，我青梅啊，我下狗。我嘛臭耳人啊，我无听到。你看你安怎做，我拢袂讲话，哦。原本我靠大尊讲，你真正变做鬼来到讨命啊！想袂到。你根本还是人嘛，而且还是神经病。你安尼是要报什么冤仇？即马这个神经病已经失去任何的生命力，你讲有什么人相信你？我看，你还是赶紧去精神科挂号较实在啦。蓝月，我只有一张报告会当证明皮皮根本就无病，所以绝对有能力会当分配家己财产。蓝月，这份结婚的大礼有满意无？我的精神状况无任何的问题，所以才法律规定，我会当把我的股份全部拢摕到转来。啊，个细林病当事长有问题，你嘛爱幸福我。啊，个有
今仔日我要当检察官的面头前，我要告你，我要告你涉嫌诈欺，以假合作之名乌康这领病业钱，调包阮爸爸的注射器，还是阮爸爸？今晚现场上无有3个污点证人会当指控。宋伟哲，你对我怀恨在心，是你才敢要害我，对吗？我是对你怀恨在心，无对。啊，不过我并无调敢害你，这一切是你家做得来。早就该警告我做对啊，你是当袂起我。柯展玉，你今日甲维珍结婚，无准算。绝对袂互维珍，嫁互你这种笨手。这些人拢是误会，我无安尼做啦，是宋伟哲，这拢是伊做的。我未做的，还未做完呢。各位，你们要庆祝金配帮当主就挖过来啊！我这有彩蛋，彩蛋代表祝福。即马，就咱大家对柯展玉道道祝福。这就是你的报应。维珍，咱行。维珍，你调我开水，调我开水好不好？你个想要干这啥？维珍，我是予你惨败世界，我是冤枉的，我真正心病，你相信我。行啦，莫搁听伊吼规岁咧讲白惨啊！维珍，你调我开水，你一定是这位心病，好。妈，即摆桥面足乱的，我在想柯展玉可能一时还阁无法度解释清楚，所以咱阁互一下时间，互伊解释清楚，好无？维珍，即摆这样状况，就跟混乱啊！但是离开，我一定向你解释清楚。何展玉，这年我先带走，咱机票申请落来了后，麻烦请你来报道。那现在走了。问题安尼，有甲遮调停，搁遮歹看，还是讲，时间过遐久啊？红啊，恁爸爸讲要去找迄本小婆啊，可即摆无消无息，咱人嘛无伊。好啦，我即马到位啦。亲家遮尔久无回来，我惊吼，敢出什么代志，我对恁来看卖啦。小婷，你吼，甲皮皮带我倒遐困，吼，啊，维珍，我伫这间便条楼顶有定一间总统套房，咱先起来休困一下。我慢慢介绍你听啦。这真正拢是总会做外口食，看我有地位啊，一
所以法律在身，甲白白你就是要害我。这个柯展宇真正有够低高的呢，根本就无法度杀掉，煞去啊！莫等阿伯摕着小婆归去，该直接毙命。回弟白白已经试过来啊，会当指控柯展宇所为罪，时到才去引导找小婆。小姐，来呀！柯展宇，我弟弟啊，弟弟，你搁对来要创啥啦？我头拄已经足无面子啊！你莫过来甲我拍这水好无？若要没有，明仔再照讲啦。伟珍，薛大姐，我问你，有看到爸无？无啊，安怎啦？你搁甲问安怎？恁爸爸讲要倒转去替你摕什么个珍珠耳膏，摕一个人看无位，啊，看一气无回头，敲电话也无接，阮安尼求到后要急死，你还搁老神在在，紧的啦，带转来厝的啦，来去看下有伫你遐无啦，啊有要紧无人伫倒位啦？啊！你敢嘛是想这啊？这一定是爸无想要参加我婚礼，所以条工作去比起来。我跟你讲，你莫无代志哦，都来找我麻烦啦。啥物叫找你的麻烦啊？你怎么讲这咁人话啊？爸怎么无去啊咧？你看你无要无紧啊？恁爸是倒去替迄件物件咧，万一爸若是出啥物代志，我看你是要安怎去恁爸？你唔去，我去。伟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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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陪你去。妈，喏，我看你老爸你先别紧张，别啦，莫后面乱想啦，我相信爸袂有代志，继续使。真正唔知是要紧张啥，爸一定是无想要参加我婚礼，才唔知走去倒去，无得靠，早就已转去啊。请慢点打，我先看看。安怎？有咧转轨无？你免烦恼，心肝够心跳，可能是心肌梗塞。紧来，紧要叫火车。我打电话。爸爸，这摆你莫惊我呢，你有要紧无？有咧出声，爸爸，你这样是在讲啥啦？你讲啥我都听无。爸，叫我遮睡觉，你先莫讲话，我先上爸床。好，再来啊！我看他出啥？叫到上干嘛？小弟妹姐，来。再见。到，哎呦！小弟妹姐，好。文珍，我讲爸一定无代志，回去就好啦。你啊，咱搁参加实验，身体身身躯精力起来啦。你爸拢安尼啊咧？你搁参加什么实验啊？要去你家己去，我要去陪你照顾爸。文珍，爸若无摕珍珠鱼膏，等倒伫面床边啊。你讲爸昏倒啊？有要紧无？你放心，心脏支架手术真成功，伊装2支支架，目前无性命危险。是讲足可惜的，亲家无找到柯展玉原baby少婆，也毋够至少即摆人平安无代志就好啊。卡叔讲会当找到baby少婆，我想柯展玉一定时间足歹看，也毋过即届搁互伊逃过一劫，真想要甲我气死。
佩佩，你先莫遐尼激动啦。迄本小谱，咱再搁另外想办法甲找出来就好啊。难道是你？你即马感觉安怎？你是袂用个伤忝，毋好勉强哦。我即马搁支持会落，也毋过上大咧安慰就是，经过安尼一闹，大家拢知影柯展宇是一个为非善作的笨手，嘛算是有安慰阮爸爸在天之灵，互伊一个交代。刷落来，就看柯展宇什么时阵会得到报应，受到法律的制裁，阮爸爸一个公道。即马连钟伟哲嘛做伙咧对付柯展宇，所以我想伊的报应应该真紧就来啊啦。也毋过说我想袂到的是，伊竟然会帮助培培做伙对付柯展宇。钟伟哲伊到底有啥目的？那以我的看法，钟伟哲这个人无可能这么好心，伊应该是借刀杀人。柯展宇甲伊母甲这么凄惨，所以即马应该是比任何人更较想要毁掉柯展宇。若是钟伟哲想要毁掉柯展宇，我嘛是同款。柯展宇，伊对我这么无情，这么残忍，还是阮爸爸抢走阮家的财产，根本就是笨手。我爱受到报应，而且是百倍奉还。也毋过，阮爸爸啥物拢看袂到。佩佩，你免这么艰苦啦。你敢知影？阿贵上大愿望，就是应该看到你一世人拢过了幸福快乐。你一定要家己照顾好，唔通互阿贵烦恼。也毋过，我即马上烦恼的是维珍，因为着要找着秘密小铺，并再选有好，偏向好三行。我嘛就烦恼维珍的，伊的个性这么倔强，也毋过既然伊拢讲伊会好好照顾家己，所以咱嘛干那会用的先互伊安尼做，才来暗中保护伊的安全。是讲哦，即马有一点咱会先暂时放心。因为维珍伫个病院照顾亲家，柯展宇应该无法度对伊乱来。小婷，这张机票你先摕来。3000万，这是之前海顿集团的孙总为着要救阿嬷，伊摕3000万给钟伟哲，这笔钱哦。就当作是咱先家借的，这机票你先摕去欠伊，这个人情咱袂用欠伊。袂用的啦，这笔钱伤过大条，我袂用摕。你摕咧，咱是一家人咧，哪有咧分什么你的我的？你的代志就是我的代志，知影无？是啊。今天做多谢你的，我欠你的，这世人永远用不了。赵律师，资料拢准备好未？你放心，完全拢准备好啊。今仔日我一定要趁这机会，好好洗清我昨所受到的不了。饭钱院长，你看起来敢真用哦？我开除以后，敢若是用心计较想要对付我，迄是无路用的。我考劝你啦，你还是把时间摕去找一个新的头路，安尼较实在。多谢你的关心，我无需要找新头路，因为有真侪头路等我去捡。是讲，伫个我做其他的代志之前，我要先将你的罪行公布出来，互你接受法律的制裁。
我唔才会用个欢欢喜喜去做其他的代志啊。我哪有啥物罪？迄拢是你家己心内唔愿，要保护我尔啦。我知影，迄拢是因为你想爱这林病院啊，所以一找到机会，都无想要离开，才来这斗留咧。也毋过啊，你会当留伫这时间嘛无多啦，因为真紧我都会甲这林病院正式改名，叫做展玉医院。展玉医院，这个名听起来怪怪的。我想看卖啊，怪伫倒位？啊，我知影，减两个字，应该叫做展玉禽兽医院。方师啊，你头段的话已经犯了侮辱罪啊！赵律师，把你头段所讲的记起来，到时要个顺续甲指条来教你。随时欢迎你来告我。是讲哦，你身躯顶的官司伤济，我惊你会放袂记。所以，赵律师，甲我拄则所讲的话，爱记个清楚哦。柯展宇，我今日一定要送你上路。法律无法度制裁你，就由我亲身来制裁。阿叔长，记者拢离到位啊，请问记者会敢会使开始啊？今日开始。各位媒体朋友，今仔日是这林病当署长柯展英先生将对昨昏婚礼上闹场的不实指控做出的回应。记者会马上就要开始啊！等到柯董事长讲完了，会开放现场记者访问。今嘛，咱就请柯董事长发言。多谢，多谢大家，今仔日来参加这个记者会。首先，我个人要对昨所发生的婚礼事件表达万分遗憾，因为我是这林病院董事长，我对阮前任董事长金这林先生是非常的尊敬。也毋过，煞想袂到，竟然有人要利用伊做中伤我的工具，对死者这样不敬，实在是我感觉足心疼。会做出这款代志的人，都是金这林金董事长在生时阵一直在栽培的卫生女，嘛就是前院长方思瑶。因为伊违法开刀，互我开除以后，都一直唔愿来保护我。当然，对伊过生的阿舅金这林金董事长，嘛非常的无尊重。这个高级知识分子做出这款的行为，真正应该是道德沦丧。一个连医德拢无的人，我袂当来互伊继续留伫病院服务。过来，针对都教授的掏空案，也有王光明厂长的指控，这拢已经进入司法定数。都教授，伊不过是一个互人利用的妓女，这背后主使，都是当时方思瑶的前翁钟伟哲。当时我只有伊无管，以我的权利，我哪会当做出迄款决定？而且，方思瑶伊本身阁有偷用公款的金库，这大家拢会当去查。赵律师，大家看，这就是方思瑶被起诉的时阵所做的报告书，伊认罪啊！这就证明，伊确确实实是一个道德操守有问题的人。那王光明厂长，伊不过是
是为着要减轻伊家己的罪行，所以才来侮辱我。请大家想看卖啊！我哪有可能去伤害阮某因厝内水啊？这对我有什么好处？过去，我真心爱过一个查某囡仔，伊就是我的前妻金佩芳。虽然伊有真侪缺点，不过伫我的眼内，我一直认为伊是一个真单纯、真可爱的人。我打算讲，我会当用我的爱来感化伊，来改变伊骄纵的个性。啊，不过在阮的婚姻关系当中，伊毋若逐工忤逆我的爸母。欺负我10岁小妹，搁互伊的表姐方世尧杀人，一直无信任我对伊的感情。只要是朋友合作的接触人，尤其是女性，伊就一直吃醋、乌白乱。后来我才知影，伊会这样失去理智，应该是有潜在的精神疾病，所以伊行为才会这样不受控制。大家看，这是金佩芳伊的病历，伊确确实实是有精神方面的问题，而且长期情绪无稳定，有用药的病史。前一阵啊，伊的病发作，规工讲看到鬼。我为着伊好，我送伊去疗养院接受治疗。啊，不过伊煞走出去，才会发生车祸。其实，伊互方世尧救起来啊！啊，不过方世尧，伊煞一直骗我讲，阮某已经往生啊，佫无要互我处理的后事。迄个时阵，我的心有偌痛，都有偌痛。后来，伊虽然活起来了，也毋过伊的病情愈来愈严重，甚至佫走来我婚礼闹场，讲啥物？讲啥物？前董事长金正年先生是我害死的，讲啥物？我无杀伊。其实伊要安怎讲，我拢袂要紧。上届互我心痛的代志是，为什么方世尧你要安尼一直刺激一个精神有毛病的人，佮加重伊的病情？方世尧，佩佩是你的表小妹呢，你哪能是安尼对待伊？我身为金佩芳的前翁，我来管理这年病院，这完全是合法的。金佩芳今摆已经失去生活能力，我若是无替伊甲病院照顾好，什么人要来照顾伊的生活？所以我才决定当下这个重担。我所讲的一切，拢是有法律的根据，也可证明。所以我这个董事长是名正言顺。以上这就是我要讲的。接落来时间，开放给媒体记者朋友来提问。柯展英先生，金董事长在生的时阵，也捌指控你有偷用公款的行为，当时你甲总会做串通，即马敢是因为分赃不均，才会踢破面的？迄拢是总会做，甲方世尧企图要甲我救落来，所以这个条件保护我是无过的。后一位，
为什么你连你爸爸妈妈甲你阿兄拢徛伫放尸后一边？你甲你厝的人有啥物问题？这是我心内上疼一点。阮爸妈还有阮哥，互人煽动，害我互人孤立，佮讲我是歹人，互放尸后有机会抹互我。这款迫害别人亲情的手段，我感觉非常的无体。后一位，请问这位记者小姐，你是倒一间报社记者？敢袂当麻烦你徛起来，互大家看下清楚。我是《畜生日报》记者。请大家看清楚，我讲有讲唔对。金佩芳，伊根本就是神经病，再来现场讲一款唔是人讲的话。柯展玉，你拄则讲你我娘爱皮皮，讲我袂输甲真的共款。是安怎即马伊本人一出现，你马上就变一个模样，讲话是这款口气。也是讲你拄则全部拢是假出来。我甲你讲啦。搬戏爱搬几套的，千万唔通因为紧张，特别记你拄则所假出来模样哦。各位，我的精神状况无任何的问题，是柯展宇伫阮兜变鬼变怪，害我精神紧张。我已经找到伊买小迄个毒素，我会当证明这点。什么毒素？迄是你啥要收妖？我是有苦害，我才无咧信遐伊。我根本无可能去做这毒素。干嘛呢？那安尼昨是啥物人看到皮皮一出现，就马上惊甲软骹跋跋倒，跟那话鬼呀鬼呀！我看你唔是学科学的，你是学 A 级的。我会当做任何精神方面的检查，证明我无任何精神状况的问题。柯展宇，连当是你，小三甲一点良心道德拢无，我看你应该去笼我内底乖乖，好好反省一下。金佩芳，金佩芳，你若想继续烂落去，我就去警察甲你赶出去。柯展宇，莫用你来杀手卡我！你敢讲啥？要叫警卫啊？这林病所有警卫，拢是阮爸爸在世时阵伊聘请的。你叫因来，看伊是管你走是管我走。医生哦，你上好紧叫警卫啦，因为安尼你唔才会知影，你有安尼个人缘，有偌济人哦，早就看袂惯是你的行为啊。柯董事长，看起来金佩芳小姐无产生有精神方面的问题，你是安怎要讲伊是精神病患者？各位，我讲的代志完全拢有证据，你莫看伊即马，敢若真正常，都了准讲伊无精神方面的问题。伊之前住伫阮厝的时阵，伊就定定误去阮爸母，欺负我小妹，然后甲厝内加欠不良。这个代志，做面检查都会当证明。你若是唔相信，会当去问阮厝边。我已经事先访问过啊，大家拢讲你嘛定定误给你的爸母。金佩芳敢是配合你才会安尼做？你是访问到什么人啊？会讲出这款话的人，一定抱着别人一个死袂了心态。阮同我柯展宇责任才安尼讲的。
金佩芳，伊无能力，无头脑，根本就无法度担起管理病院这责任。若唔小甲伊斗相共，这李病早就互方世耀规划放弃啊！我所做的一切，拢是替伊设想。也毋过，伊煞互方世耀洗脑，走来对付我，真正是头壳歹去。柯展玉，偷偷行。哪办啊？来来来。夭寿啊！生迄支嘴，敢若要讲别人尔啦，啊，无咧检讨你家己啦，哈？哦，我问你咧，你有啥物资格？你有啥物资格来我卖皮皮？爸，王诺，身体较重要哈。没人互我就好，没人互我就好。爸爸，赶快起来坐坐，我会咩？我会咩？好啦，好，去。你头拄讲安那？你讲阮新妇皮皮不好五亿了，对啦，较早有较白目淡薄啊，有5亿啦。不过吼，对你袂着，你比伊较过分，真假的，枉费你咧做人呢。吼，你安尼为着贪慕荣华富贵，放杀3年，啊来追求皮皮，先去探听讲，人是好野人的查某囝，千方百计委屈啊风跳，讲带你来做某，结果带你来了后，你无甲听，无甲笑，无甲顾，敢若狗屁腿，要甲我钱，互伊安尼心关心家无安全感，你搁甲害我安尼神经小震荡，人就要掠公失上起来呀！你这种人哦，真无天良呢！今仔日搁敢提出来讲，回嫁着你，衰三代啊！妈，是我不好，我一定想要跟你回心的，是我出车了，我无命，我就一直想要跟你讲回心的，我真正就后悔，是的啦，妈。我无礼貌，是的啦，唔免回心的，这是我的唔对，回，阮一家人以为讲你过身去啊，你知迄段时间，爸爸妈妈拢有咧检讨伫咧，你今仔日也安尼吼，阮有责任。因为无甲迄个夭寿啊教好好势，才去拖累着，甲你害到遮凄惨。你是受害者，唔免回心的。自我给你领导了后，你就甲我当作是亲生查某囝共款。我自细汉就无妈妈，不过你对我足好诶。你唔是挺心我，你是甲我教，你是甲我骂，是因为讲你要教我做人的道理，以后要做更较好的人。这就是一个妈妈伫咧疼惜查某囝。心肝。天下每一对的父母拢同款，一定有私心，拢想讲后生较爱，不过拢无想到讲，人若过身，迄个公阿妈拢新妇咧拜，妈妈吼，伊用性地就较无好，我讲话吼嘛较无礼貌，
咱以前才有遮济冲突。不过你讲了对，妈妈为你好，我是爱你的。啊，你来了解吼，安尼我就足安慰的呀，放心。莫插迄个死囡仔，咱就算无做大家新妇，咱嘛我做母仔囝，我一定甲你笑，甲你听。你这摆都无共款啊！你讲话咯，加做稳重的，加做大人气概的，性情有改。咱后摆感情一定会足好的，乖查某囝。妹妹，你即马总算了解，是安怎阿姑在世的时阵，一直无互你搬入去管教，你留伫遐受教吼。你有遮尔好的大家咧听惜你应该感觉家己足幸福啊！你嘛总算了解，阿姑伊是用心良苦吼。真嘛，较济啦吼。谢啦，好，莫哭。柯展玉，你害死我唯一的亲人，搁害 Kiss 集团，伊的产品出问题，啊，搁有诈欺、乌借恁爸的钱。我甲你讲，我一定会找到证据，交检察官。我是看见爸爸搁妈妈的回伤，才连掉我对你的怨恨，交我法律来制裁。那无，我一定甲你拼命。你莫讲话无天，恁根本就找无证据。有一个人是钟伟哲甲方世尧，你若是要抓，就去抓你表姐。柯展玉。你先给我手，给我起来！想要甲我抬死，钟伟哲，你莫袂记得你即摆也是环形中，好大的画面，应该现场记者录起落来，对无？钟伟哲，你准备收到回影里？我美丽太太。徐伟珍来啊！自从金配方搬来阮兜以后，闹到出来加欠不了，我日子一直拢过了真痛苦。一直到我拄到伟珍以后，我才感受到什么是平静甲美满。我的太太伟珍，伊是一个有教养、够温柔、够体贴的好查某囡仔。无亲像金配方，精神有问题。今嘛，就互我的好太太来讲一下，我柯展宇是啥物款的人，较有公信力。伟珍，互金配方知影，啥物叫做见效？
侪情况，当然嘛爱甲我陪陪啊。对。迄本小说是我伫你的房间会碰上的下面找的，该死！迄本小说内底拢是你贪污的罪。爸，你哪能安尼做？你安尼做敢伤人的老爸？我早都无甲你当作是我的后生，你毋是甲你妈妈讲，你无想要做我家的子孙，只好，安尼我就顺利你。伟珍，你是安怎安尼配合伊？你是我的太太，咱阿某不是应该共行共命？共行共命。我看做你的太太，谁当甲你共命？也毋过，最后拢会互你害到无命。各位，我昨甲柯展玉结婚，其实是个演戏。我并无要嫁予柯展玉，我甲伊结婚，只是为着要贴破伊所有的罪。伊这个人做会歹代志，坐假讲拢讲袂完。当今配方互伊嫁时，这还阁无算啥，因为伊早就伫咧找金配方进前，做了足侪歹代志。卖戏吧，卖戏吧，卖个戏吧啦！伟珍，你是咧起笑？你别话讲啊啦！你是在进前，你人也唔知伫倒位。你莫听别人白讲，就对伊讲一个有诶无诶。伟珍，咱先等去啦，我再慢慢讲给你听，好不好？柯展玉，你莫甲我过来哦！头拄仔你是听无够清楚的。维珍伊讲，自头到尾伊根本无想要嫁你。维珍，你到底是安怎？你刚是变心，你跟他瞬间就做伙啊！你哪会当安尼真心两意？柯展玉，请你甲你的目睭背后镜看清楚我是啥。我敢真正是徐维珍。恁大家拢知影，我是 Kiss 集团一董事长的查某囝徐维珍。也毋过，恁大家拢毋知影，其实还有另外一段故事。这段故事是我一直拢无想要提起的。不过我即马就要互大家知影，柯展玉在找金配方进前，伊到底是咧甲谁搞哦？请大家看这段画面。为着钱，你找金当所长的查某囝，就放三甲伊斗阵奋斗这侪年女朋友，伊劈腿、欺骗、背叛，甚至佮想要甲伊的女朋友害死。后来。伊不伊个查囡仔活落来啊！伊真好运，伊拄着 Kiss 集团的董事长，这董事长对伊真照顾，嘛对伊真好。
虽然讲伊受重伤，啊，毋过伊想尽办法，要甲伊的伤医疗好。可是伊做客查某囝，伊阁介意安怎投胎活骨，变做另外一个人，过另外一种生活。迄个查囡仔，就是我，徐维珍。我就是当初用粗残手段对付的总三年，就是因为着钱，要甲我发财迄个查囡仔，所以今仔日我才必须要用一个查某上卑微的方式来踢破伊的真面目。伊的心肠都是建立伫个手段、欺骗，而且拢是伤害信任伊、捌爱过伊的查某。参选种查某人，毋但是食软饭，佮家饲食软饭的查某要害死。伊这种人根本就是卑鄙、小人、没见识、暴力性。张宏哥，我知影，恁拢一直做照顾我，对我真好。你看到我要今仔日对付柯彩玉，心肝哪里得感觉足痛、足艰苦的。啊，不过我一定要安尼做，因为安尼做绝对会给我家己。会当替过去捌去互伤害过的人讨一个公道。3年啊，你该做的代志，做你去做就对啊啦。剩的免想遐多。人讲善有善果，恶有恶报，应该报应啊啦。若无亲像我这颗唔正囝安尼，阁继续。唔知要搁害偌济人呢？你无啥物对不起我，唔免讲歹势，是阮对不起你，我的好媳妇。真正是3年，伊竟然无死，是安怎不甲我讲？我真正问你，你讲唔肯承认，到底是安怎？你甲柯彩玉两个人做伙拢背回家，你的心内早就无嫌我遐亲情啊！我嘛早就当作无你这个狗狗啊！你受了这么多委屈，我知影你即马心内一定真无好过。就算讲咱两个人拢甲总为蛇切断关系啊，差不多，咱两个永远拢是姊妹啊。徐伟成，对，做3年。你这是诈欺！你用假的身份骗我朋友过婚，到并要跟我结婚。我要跟你变婚，我要跟你诈死。你讲啊，
胜利，我都唔惊你告我。我会当伫正人头前，甲你所有歹代志也抓出来，就算讲去用关到死，我嘛无差。我会当替维珍做强，因为当初我嘛是安尼伤害你，也毋过为着互你受到法律的制裁，就算讲甲我摊开落，我嘛无要紧。人起笑啊！人起笑啊！恁这个小查某，对我根本就无真心，我是变态，准是要给我毁掉！你嘛什么是变态？你家己唔才是为着钱还有权力，什么代志拢做会出来的小狗？因两个这么单纯、佮这么善良的查某囡仔，甲你做伙以后，互你害较变什么款？你这笨手，唔但唔知悔改，佮敢侮辱因两个，亲像你这款的，根本无大家做人，你是笨手。何董事长，你甲中川内有忙，敢要说明一下？柯董事长，你是要安怎面对这样的罪名？请说明一下好不好？你哦，这紧都用两块，卖看啦，行啦，来等。是了爸，你即摆身体安尼哦，最好好好静养啦。我看你，嘛应该互伊受到应该有的教示啦。看后壁我就变哪办就哪办啦，放心啦啊。对啦，愈看好是愈伤心嘛，目屎愈流啦。无价值啊！无价值啊！从3年，我知影。拢是你伫暗中变鬼变怪做袂我，你竟然敢安尼对付我，我要甲你当归以前。门口下来，回来。大哥，检察官怕人，检察官怕人。真歹势，我今日休假，我毋是检察官，我是用3年男朋友的身份出现，这几回是假死，让3年才会痛苦。柯展玉，有人检举你涉嫌诈欺、侵占，还有教唆杀人，高等小组挑战。你都没有啊！从3年，黄思瑶，金贝坊，你加入骗子，给人赚到顺境之辈来对付我，你跟你拼命！等一下，你给我当众陈凶，你进后导弹啊！有啥物话啊？等警察叫慢慢来讲，我有真侪时间，会当好好甲你开讲。